トロトトロトトトトトロトトロトトトトトロトトロト。好，来，各位观众，我们准备出发啦！弹丸论破威山。第五章节，叭叭叭叭叭。昨天有一件非常遗憾的事情，就是我们这个小熊仔啊，全部死光光了，一只不剩。我原本还以为是一张一个，结果没想到，上一张全部死光光了。大家来帮 QQ 啊！永远怀念他们。好伤心啊！呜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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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呜！お前だって結局何だったんだろうね。かけがえのない命ってなんだろうね。他们到底是啥咪东东呢？他们是谁？没有爱也没有青春的旅程，像小说一样的名字呢？全泰成为凶手的那场班级审判，过了一晚，到了这个早上之后，把我自己弄小声一点，差不多这样吧。我们一如往常到了餐厅集合。哎 ，Life 28，感谢订阅。好，还有，哎。我们六个是一直这个同甘共苦哦，扶持着彼此到达现在的伙伴啊，一如往常一样的。昨天才发生了这么多恐怖的事情，而且还有人吐血了。即使如此，他像是要吹散沉重气氛似的，用平常的轻松语气说话。哟。いや、宇宙に轟く桃田海人だぜ。ねえ。没事没事，本来就不是什么严重的问题，感冒而已啦。你 ABC126，等这两个月。昨天是碰巧状况比较不好，睡过一个晚上，就完全康复了。这个。当时他吐了这么多血，怎么可能马上好起来呢？应该是有春姬在好好的照顾他吧。昨天只是咳过头了，喉咙受伤了。对啊，你们感冒的时候不是也很常咳血出来吗？吐个血而已，大惊小怪了。巴克，担心你是理所当然的啊。但是大家不用担心了。如果我要死了，我一定给你们买棺材。来来来，假崩假崩。他爽懒的说完，就自顾自的去拿食物了。这么爽懒啊？真的没事吗？为了保险起见，我们还是去找个医生吧。而且还得尽快。样00000，还有气泡水，感谢订阅，还要连续两个订阅，加油！大家快帮我拉订阅，快去你的粉丝，快去你们的那个 Facebook 啊，创有粉丝团，帮嘎的这些拉订阅。拉回来了，吃饱了。既然这样，去想也没用吧。这个，外面的状况不妙，也可能是黑白熊的陷阱啊。不管什么都是他的陷阱，真的是加倍送哎！塞哈拉君，我也想过很多的可能性，但还没有确切的结论呢。外面到底怎么样了呢？秀简呢？自从昨天发生那件事之后，尴尬就一直不敢看我。
我也没办法啊，尴尬。镜头带给鸠太郎，我的推理没有错。鸠太郎脸肿肿的。先不说外面的事，那家伙去哪里了呢？那个小鸡。请订阅12772000，感谢订阅。他说出那个名字的时候，我突然眉头一皱。我也没有看到他哎。那个人有点危险啊！而且他昨天呢，在第四章节结束的时候，他还说差不多该结束了吧。看起来他好像有这个结束的方法。喂，喂，不可以哦，春姬。啊？春姬是春川的绰号吗？不错哎，用了两三章了。你都要小心点啊，孟子，下一个就是你了。既然这样，在他这么可疑的情况下，应该不可能去杀人啊。我们得尽快找到他。黑白熊出来了，应该要给我们奖励了吧？这一次是给啥呢？真老实啊。一对多太不利了，牛吼吼吼，法拉利的钥匙，你家隔壁的钥匙，最后的钥匙哎，好，拿到了两把钥匙，那个黑色的门可以开了吧？搞不好会有回忆灯哦。我觉得你也搞错跟我之间的距离了。好，我们不要再想小吉了，走吧。尴尬，你们怎么了？怎么这么尴尬？你不要这么智障了，走吧。好，我们开始分头探索。尴尬都不敢看我。哎，扭个蛋好了，现在再不扭，等之后不给我扭。来，后面的门应该可以开了吧？有了，可以，我来。右边，咔嚓，锁打开了。不过钥匙难道还能用在别的地方吗？钥匙还在。哦，好像有一个螺旋的梯子，这条楼梯到底通往哪里呢？我的螺旋之力啊，多利的，好长啊！哦吼，终于爬到顶端了。跳下去好像也没事。有一个哦，看来是。宇宙的房间啊，好像是我的研究教室了。好麻烦的楼梯啊，看起来应该有火箭哦，这么长哎，没有人要背我吗？我背。哦，哇塞，是太空船呢，驾驶舱。好，我们先调查一下春姬。让我们走了这么长的楼梯，结果只有游戏区的房间啊，觉得很失望。但还是加减调查一下吧。这好像是那个哆啦 A 梦的道具，可以改变一个房间的风景吧。有一台巨大的机器，是天象仪用的装置吧？可以映照出星星呢。好，我调查一下梦子。下楼梯的时候用滚着就可以了吧，那就比较快啊。地心引力抓得住你，杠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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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高啊，虽然以螺旋楼梯的长度来说也是理所当然的。看来这里就是最上层了。哦，我
我的房间就是最高的。啊，叫大家驾驶舱。哎，好厉害哦，好像是太空船的驾驶舱呢。嗯，还挺帅的嘛。哦，虽然是第一次看到，但是我有用过。啊，第一次看到你又有用过，索嘎。哦，总会有办法的吧？对呀，啊，总不可能是真的吧？就算是真的，又能操作什么呢？该不会这个可以操纵外面的机器人吧？哎，你们来看这个。嗯，哎，啊，他在外面找到了一个。TBEGOTBELPLAN The Go For Plan 歌匪计划啊，就是有这个大量陨石的物体啊，这个是方舟啊。这份档案记录了这个计划的事情吗？所以上面到底写了什么呢？来，我们现在来看看，身为这个日本的高中生，会写英文也是很正常的。啊，这个歌匪计划呢，指的就是为了保护人类不会被宇宙的灾难毁灭的计划。啊，是拥有优秀才能的少年少女们，成为未来希望的种子，前往新天地。啊，就是本计划的主旨了。啊。原来是这样啊！喂，世界陷入了绝望啊！啊，快练快练啊！接下来就被麦克笔给涂掉了。可恶！那这个拥有优秀才能的少年少女们，该不会，不会这么巧，就是很优秀的我们吧？あのさ，要成为未来的希望种子，就像是诺亚方舟一样的。哦，歌匪就是诺亚方舟的材料。嗯，这只是传说罢了。诺亚方舟又是什么意思？莫名其妙。该不会这里不是地球吧？这么说来，回忆灯在哪里？那个教室好像没有呢。说不定我们已经飞向宇宙了。啊，说不定那个教室是可以打开的，然后会跑出一台机器人，一只狗，一只麻雀，一只猪，然后合体。我也找回我们的记忆，只能去找那个了。走吧，去找回忆灯。直接用瞬间移动好了，毕竟这里也不是地球嘛，瞬间移动也挺正常的。哦，这里有亮哦，飞不过来，飞呀！咻，到了。利益完全消失了，机械的气息反而变得更加显眼了。看来这里就是可以出现机器人的地方了，工程就快要结束了呢。现在还没有头绪啊，真的有弄清楚的一天吗？我没有亮点啊，都在前面吧。该不会又是这个吧？有凹陷处的物件。不是萤幕。白幕。且微风不意外，感谢订阅。既然都要两副，不如盗贼要死搭配魔法要死比较好呢。啊，我刚刚只是在自言自语。这到底是第几次了呢？我们一直探索全新的地点。流程重复了好几次啊，不
过我们只能借着回忆灯来回忆起真相啊。游戏，我们要努力活下去，大家加油。出去之后我们就一起喝杯咖啡吧。怎么突然有一条路啊，这好像是一扇门呢，但没有办法用锁推开。哦，我在旁边。哦，有。刚才的声音是这扇巨大的门锁解除的声音啦。进去喽。白木会那个啊，会那个 cosplay 女仆装啊，还会开一间女仆咖啡厅。这里是怎么样呢？好像随时都有机器人呢。我默默的发语，谢矮油哥哥，感谢订阅。好，看一下，哇塞，地图这么的大、啊。真的有机器人啊！我刚刚好像真的看到了机器人，但是只有一瞬之间看到而已，应该是错觉吧。啥都没有啊！这里的设计是啥情况？有栋建筑物是做什么的？很大的铁卷门，蓝色的。有电器防护罩呢。好。你伸进去看看吧，说不定他有特殊能力。哎呀，触发警报了。咕咚咕咚咕咚，真是的，要小心一点啊。那是警报装置啦，有感应式警报装置哦。用这个遥控钥匙。啊，爸爸，这里很重要哦。要解除的话，要在旁边的操作面板上打1-59才行啊。我现在就念给你们听。好，我记住了。录音装置拿出来啊。どうして？ほら。ばばばばば。那也是过去的事情了，已经完全没有意义了。所以这个钥匙就给你们吧。你看，只要解除之后，还是进不去啊。报解除了，再来解除电子防护罩。好，他在那里快速的输入密码。打开了。嗨。他会一直保持解除的状态呢。他在打什么主意？突然一下子就让我们进去了。走吧。也只能进去了，进去还怎么玩呢？谢木木木木木木。感谢订阅哦。这里是生产铁金刚的地方啊。那边的是无敌铁金刚，物价都在。对我们没有反应了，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？又出来了。存放这个铁金刚的设施啊。已经没有人可以操纵了。不要在意我刚才的反应啊。有人可以操控吗？拜克玛，不会动的无敌铁金刚。如果原因是熊仔不在的话，那也没有意义了吧？难道他们真的没有任何威胁了？好，调查一下加压机。哇塞，加压机啊，有一种人会在这里扁扁的感觉。这是拿来销毁铁金刚的机器吧？
哦，被这个巨大的铁块压扁的话，そうだね。那铁金刚要怎么放进去啊？哦，用那边的按钮就可以控制了。写着注意安全，有活体反应，为了安全起见，它会自动停止。我们不如先测试一下这个活体反应吧，机器脖子。そうだな。哦啊，也就是说啊，会自动停止啊，好安心哦。Hello。来试试看吧。他突然钻到了加压机。啊啊，好，来试试看啊。サイハラ君、お願いします。だから何を？人がプレスされそうになると緊急停止するなら、試してみましょう。是你的话会怎么样呢？不用担心，有危险的时候我马上火葬炮。ただ、僕はどうしても確かめたいんです。このままでは錆びても錆びきれません。看来他完全没有要让步的意思呢。我知道了。危ないと思ったら、有危险的时候快跑哦。もちろんです。啊，你就把你的手伸进去，不是也可以吗？然后，哎哎，暂停是哪颗啊？啊，查啦，找不到。呗。大変です。哎呀，好险啊！哎，好险，好险啊！还好，大家有买股票的不用担心，没死，没有死啊！那是我的错。啊，看来他是把我判定为机器啊！啊，换我试试吧，要不换我试试呗？我来试试吧。侦测到活体反应的话就会停了。对 ,MDFK520-00, 感谢订阅。清洗用的机器。哇，洗车用的机器呢，感觉很舒服呢。啊对啊，要是有这么一台，那人类该有多大的进步啊，每天都可以省下好几个小时的洗澡时间。对，台中黄立行，感谢两个月。有什么方法一定可以中奖？嗯，如果你是订24.99的，中奖几率有两倍的话就很高了吧？一定中奖，这个得靠你的人品啊。それは、的确很像呢。我们现在，阿寿别碰吧。你的意思该不会是，啊，都是我记不得59位数字吧？没有，我怎么敢怪你？我只是说你好像，有点废。啊，没这么回事啊，再调查一下吧。调查一下黄色金刚，难道他们已经不会动了吗？这有个问号问号问号，这扇门是什么？我去看看。哦，厕所，这厕所好像是厕所呢。既然如此，为什么要盖厕所呢？不过这里好像也没有什么值得在意的。真的假的？有厕所你都不在意？确定要离开吗？这厕所一定有问题啊！好，调查一下脖子，机器脖子你好。啊，也只有这台加压机这样而已，其他的还不一定呢。你是说我们吗？我们是绝对会把你当成机器人的，你不用担心。涂改用的机器，哦，好大的手臂啊！只要用这台机器，我也可以改头换面了吧？你这样就很好了。姑且都调查过一遍了吧？该离开这里了。想不到就只剩我们两个了，我们两个要找出这个世界的秘密，已经不会再有自相残杀了。也是剩两个人还怎么自相残杀？哎，就剩我跟你了，脖子。走吧，机器脖子，我叫你 G
鸡脖吧。但世界只剩你跟我，怎么办呢？现在要去哪里啊？哦，还有哈特利，哈特利也还在。我们没有地方啊，完全没有留下任何的线索呢。该不会地下室有东西吧？这里应该没有神秘的物件。身为一个侦探，鼻子都是特别灵的，一闻就知道那里面有神秘的味道。解析200034567，感谢订阅。哎哎，有了有了，这，我的房间竟然有东西。哎，有哎有哎。噔噔，得到了隐藏黑白熊。真好啊！啊，这个，豪华的门，好，最后的钥匙，咔嚓咔嚓咔嚓。あれ？滴，该不会要爆炸吧？我感觉到可能会有生命的危险。哇，真的爆炸啦！如果没有闪开，一定会受重伤了。也还好，又不会死，重伤而已嘛。这到底是谁的研究教室呢？よし，啊，又咔嚓咔嚓了，为什么打不开呢？这该应该是小吉的吧？毕竟只剩小吉的还没出来哦。所有者已经死亡了，所以打不开啊。哦，在开放之前，如果人就死掉的话，那就永远不会开放喽。啊，看来是烂太郎的。不，哇，他看起来一定有什么秘密啊！真是的，到底是被哪个笨蛋杀死的？哎，我们是不是也没有看过小吉的房间呢？已经太迟了。嘿，吉博，用一下你的火葬炮啊！白银公爵又找到回忆灯了，怎么回忆灯永远都不在我这啊？好想自己照一下啊。瞬间移动，咻！真的没有小吉的房间，好奇怪哦。他没有找到回忆灯呢，他找到了一个不得了的东西啊！春姬，你觉得是什么东西啊？哦，好吧，好，来，请说。你到底找到了什么？哦，那个字被填完了，那行字应该是完整的，上面写着。这个世界是王马小吉的，这个世界属于王马小吉啊，上面是这么写的。啊？啊？他故意一点一滴慢慢填完那行字啊。哎，你是不是跟他有心结啊？一定是烟卷搞的鬼。真是的，真爱胡闹。这一定是小鸡搞的鬼，然后慢慢的填上了其他的字。你这样跟哈特利到底有什么两样啊？啊，最后啊，把自己填上去，这全都是小鸡的恶作剧，真的是这样吗？耶 ，Alec 0638，感谢订阅。这个，会不会他也找到了回忆灯，然后把它藏起来了？啊啊，不理他！哎呀，不理他！哼，不跟他玩。どうしたの？我们不要理他了。只是我有个想法。你有个大胆的想法？啊，虽然不能跟你们说。俺に任せとけ。总之交给你吧。你是想暗杀他是不是啊？どういう意味？
这我一定票你啊！来，让我们离开这里。嘿，英雄都是孤独的，智障也是哦。千万不要胡闹啊，人家会担心的。尴尬的自信确实可以说是尴尬的自信啊，让人稍微松了一口气呢。到最后都没有找到回忆灯的我们就这样离开了餐厅，暂时回到了各自的房间。今天还有时间呢，那么接下来走吧，我们去找美兔。看看外面可以遇到谁，转个蛋好了啦，转个蛋再说。哇，突然累格了一下，哎，出个大出了。防万一，各位观众，双手举举，把你们的运气分给我吧！热血开转，很好，一次投66个，黄色的金爪。时髦的眼镜哦，你们这辈子的终身幸运机会，可以穿的毯子。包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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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包，得到了熊的耳朵。老旧的乐谱，我们省着点用啊，不要用那么快。终身幸运机会，还有尿床，省着点用啊。哒哒哒哒哒。哦，画面怎么歪歪的？好，那你们就看这个画面吧。吧吧吧吧吧吧。好，要省一点啊，要没钱了，要没钱了。超硬的冰淇淋，我喜欢，就是要哈根达斯，感叹者。哦哦呀，100趴了！机器人的油，好，投一个试试看，有12趴的几率，有12趴的几率抽到新东西。哎呀呀，10趴！我们就在这里冲到100趴，好不好？大家说好不好？我们还可以抽200次呢，总会有好东西的吧？终身幸运机会，不信？炸弹泡泡糖、香茶，好，母星，哎呀，终身幸运机会。哇、哦！哎、欸，连续2次，哇、哦，太难了。啊，50趴机会，我觉得就够了。终身幸运机会，3次，50趴看起来是不太够啊。脱水的优格，
脱水的优格。好玩，终身幸运机会。好，一日抽33个 ，all in 了。少年清凉子，93%了，漂亮，快100了。好，来去找人吧，我觉得餐厅应该有人吧。哇，我现在可是土豪啊！谁想跟我走一走啊？没人。没事，我使用 GPS 定位。毕竟人就剩两个，也是有点难找了。哎，这里有孟子，哎，好，孟子，我来背你啦。啊？难怪餐厅感觉这么空旷呢。好。毕竟鸠太郎以及美兔都是很活泼的人啊，现在更加安静了，与他度过了一段感伤的时光，与他的感情好像变好了一点。来，我给你送个礼物，应该要送魔法道具吧。魔法道具看起来没什么魔法道具啊，法杖有没有啊？安全积木，魔法的道具哦，看起来没有魔法的道具啊。哦哦哦，这个会自己变长的魔法，这是魔法道具吗？绝对不会融化的优格。好，你小朋友啊，要吃粉吗？算了，给他这一本好了，《修成正果咒语全集》。如何？我品味不错吧？真是意想不到。嗯，可以再多送点东西给我。他看起来挺开心的。他看起来非常不爽，仿佛在说别管我。如果懒得说话，直接拒绝就好了。啊，是这样啊。所以才如此的不可思议呢。我是魔法师啊。那施展魔法给我看吧。啊，没魔，没魔了。对魔法的热忱看起来只有这么一点啊。呀嘞呀嘞，嘿嘿嘿，啊，是这样啊，他拥有魔法的才能啊。哦，你还有师父的，啊，嗯，那，啊，他的师父是一个伟大的大魔法师。嗯，不知道他的师父是谁啊？最后只好不停地安抚的孟子同学啊，大魔法师，哎，大魔法师比贤者还强吗？还有一点时间要做什么呢？我也是魔法师，看我瞬间移动，大家都聚集在这里啊。好，去找尴尬的好朋友。好像找尴尬，我觉得他时日不多了，都咳成那样了。你好啊，春姬。那个割肥计划为什么会在尴尬的研究教室呢？不知道，但是约吗？这
都是的。我们再去调查一次吧。好，跟他一起行动，再次调查了研究教室。跟他的感情好像变好了一点呢。好，我给你送个礼物啊。他到底喜欢啥来着？他好像不喜欢刀。哦。加水果，姜茶。不会出现乌贼以及章鱼。啊，对哦，他这么的小朋友，我们就送他一些小朋友的东西吧。米饭积木，有假混不？感觉小孩会喜欢呢。没关系，留着以后用啊。等到离开这里之后再交给孩子吧。想不到刺客竟然是经过挑选的呢。那就让你再更吓一跳吧。哦，他的孤儿院就是为了暗杀而经营的特殊孤儿院啊。走吧，这么屌啊。暗杀教室，培育这个刺客候选人，听起来很合理吧？啊，这样啊，用这么娇小的贝，你说被一名叔叔给带走了，他是不是有着黄色的触手，大大的眼睛，没有鼻子？你用不着把所有的话都当真啊，那个叔叔只负责挑人哦。无论资质再好，大家也只是小孩子 啊也是，至少要到高中生才会变强嘛。高中生是一个转职啊，他如果有幸可以转职成高中生哦，那他真的很强。暗杀失败时有可能会死吧，干脆利落的死去还比较好呢。想知道是什么样吗？我绝对承受不住啊！接受完考验训练的那一天，我只能仰天看着天花板啊。会不断的重复的这个训练。那时的我，就算崩溃也不奇怪啊。对，我还是吞下来了。那个孩子啊，攻没中攻几波啊，还想再吸我一个礼物。如果你再送一个礼物来的话，或许我也可以跟你说哦。这家还有资讯。要是没有大家的订阅，说不定我等等就没有办法继续开实况了，好像肚子会有点痛哦。广播来了。你们会得到安眠还是永眠呢？谢谢 QQ260， 谢谢14个月的，那这不就来了吗？谢谢你，谢谢你，我好像就可以多实况一分钟了。晚安喽，各位，谢谢你的支持，我又可以多实况一分钟了。到月晚时分啊，难道还要去锻炼吗？
ちょっと。谢谢叶子叶子一百，谢谢十一个月啊，又可以多一秒了。あれ、あのさ。刚刚尴尬来拜托我，希望我能让他参观哦，我的研究教室。啊，这么凶啊？我拿他没办法，只能去一趟。你也来吧。哦，好，好，那就一起去吧。难得他来约我，我们就赶快去啊！甜蜜个券1199，感谢11个月，又多一秒喽。那我也去参观一下吧。哎，外面有两个人在埋伏我，看我飞过去。啊，抱歉，我来晚了。尴尬，有点震惊。你也来了。好像不太想见到我。我们就这样陷入了沉默之中，大概是对沉默感到无奈，春姬开口了。どういうつもり？我只是来看看有什么武器啊。这个，哎，我也问过哎。我问的时候他好像不太爽的，怎么你问好像都没什么事啊？そうだね。啊，所以他避免用刀了，そうだ。哦，是这样啊。他不想理你了啦。ね。给我好好解释一下哦。他有个大胆的想法，到底是什么想法？是想把黑白熊给宰了，是不是？他走进了深处的架子。这里面到底是什么了？该不会是枪吧？他拿出来的是这个什么？哇，这个很强，这个很强，这很厉害。教我一下嘛，春姬，教一下，我也学一下。要这样哦。こうか。で、そっちの部品をさっきとは逆の方に。あ、違う、そっちじゃないよ。我来啦，我来。こっちだな。そうそう。そしたら次は。我看着他们两个的时候，回想起了那时候的情景。曾经我也有朋友。那埋头苦干了一阵子，终于煮好了十只松。大家拍手，终于煮好了。別に。そうだな。ね。你要不要也试试看呢？我不用了，我看一次就会了。那就来收拾吧。マジかよ。そうだ。なに。は？有点不舒服了啊！哎呀，肚子痛。ちょっと。哎，我现在肚子也有点痛哎，怎么会这样？他逃出去了。
好掉了。我之前就觉得他是不会收死的那种人，想不到会为了逃跑扯这种谎啊，气死我了。你也是个烂人啊，我屁事，我屁事啊，我人那么好。给 ZXCV709050505 感谢订阅。为什么要约你？你还不知道吗？我不知道要怎么跟他说话。再给我一点时间吧。是这样啊，我也没有想到春姬竟然会这么替我们着想呢。谢谢你春姬。结果他的十字弓是由我来拆解的。谢谢林雨，感谢订阅。好，我就说嘛，看一次就会了，就不难，我阿妈来都行啊。我阿妈用脚趾头来都行啊，问题还是一样堆积如山呢。よし，我和尴尬的关系也还没有变好呢。我想着这件事渐渐进入的梦乡。啊，吵到，尴尬，又开始，买票啦，又开始吐血了。一票五，每票死尴尬，回完四点交易。谢谢 Young Nick Latte， 谢谢你买的第一票。好，啊，你这一票我帮你了，没时间了。我的王子力啊，可恶。有勇无谋真的是很美的行为呢，毕竟一个人有勇无谋象征了他心怀梦想的能力啊，代表他只是个只管往前冲的男人啊。但有时靠着这个莽撞才能开创出新的局面哦。好像是这个样子啊。啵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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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咚咚咚咚。最終学園放送部がお知らせします。哎，嗨，请说。おはよう。よりですよ。他怎么那么爽啊？是不是死人啊？已经两天没看到小吉了。哎，还是没看到小吉。如果他在的话，应该会有一股骚动吧。点 AT82262， 感谢你的订阅，谢谢你的支持，让我今天实况又可以多开一分钟了。嗯，あのさ，嗨，我到处都找过了，不管哪里都没有见到他的影子呢。まさか，他是个躲猫猫高手呢。啊，该不会自己离开了吧？啊，话说回来。我该把我的想法告诉你们了，我那个大胆的想法要跟你们说了。现在跟他讲话虽然有点尴尬，但也不能不跟他说吧，是吧，春姬？ね。啊。好吧。ね。尴尬，你的想法是？哦，对啊。他刻意的把视线从我身上移开了。这个，哦，还用严肃的表情看着我们。昨天有说过吧，说我会让你们离开这里，为此需要你们的帮忙啊。ちょっと、あの、哦，跟我一起对抗黑白熊！哎，你从第一章就开始搞这出，你已经搞了四章了，你还没打赢啊？一个，现在就是大好的机会啊！打倒黑白熊！ちょっと。
抗议司法不公。喂，你们甘心就这样下去吗？不打就下去。这里哦，不拼一波，就真的只能下去了。一个，雷蒙，现在不站出来，什么时候才能站出来啊？虽然杀手没资格这么说，但我也已经受够了，我要奋勇而战。皆さん，就这么办吧。聞こえたんです。因为我听到了内心的声音，编剧跟我说，只能趁现在了，要没戏份了。谢阿飞仔的订阅。机器脖子也来了，就等你这句话。我们这样就有法师，有剑士，有刺客，有坦。缺你了，奶妈，缺一奶。我也参加吧。好，捕食也有了。我也会参加，我是，我应该是侦察大将军吧。毕竟这是真正的最终决战啊，我们要做好万全的准备。春姬好像笑了，十字弓打得赢黑白熊的吗？决战就在今晚。为了面对最终决战，我们回到了各自的房间。要对抗黑白熊啊，现在的确是大好机会。但为什么我会莫名的不安呢？还有小吉可能有什么企图。管他了，先约再说。来，老师 BGM。要找春姬还是找孟子呢？去找孟子好了。孟子的粉丝在哪里？哒啦啦啦啦。孟子真的好矮哦。孟子是不是只有140公分啊？可以让我一个人静一静吗？好，让我们两个一起静一静吧。你早餐吃太多，人很不舒服啊。去拉屎啊！这时候身为一个男性，就该给他一个好的建议，去拉屎。跟孟子一起行动，照顾不舒服的他。跟孟子同学的感情好像变好了呢。给他赠送一个礼物。你如果想要成为一个贴心的男人哦，你除了叫他喝热水之外，你还要叫他去拉屎。刚才送他什么？有没有什么魔法道具？好，占卜用的花。好饿。是啊，没什么想说的。要吃粉吗？还有一点时间了。要做什么呢？可能是他刚刚不太舒服吧。他在外面等我。他应该舒服了吧？拉完屎了。老 weekend， 感谢订阅。大概在自己房间吧。哪一间了？这一间。扣扣扣，咔嚓！决战的时刻终于近了。提出邀约，这是魔法师之战啊！行动，鼓励紧张的发抖的他，是不是想拉屎就会这样啊？跟他感情好像变好喽。
来，小朋友，小朋友，小朋友喜欢啥？小朋友应该很喜欢冰淇淋吧？哈根达斯。啊？睡了。还是一样不耐烦的样子呢。那个孟子同学，我想知道孟子是为什么要当魔法师呢？因为你曾经提到师父是受到他的影响吗？啊，看到师父的魔法之后，他也觉醒，就变成了一个魔法师啊。说嘎是这个样子啊。师父是传说级的魔法师哦。他站在魔法秀的表演舞台上，接二连三的使出了魔法，哇！我体内的力量就觉醒了。原来如此啊！正因为有师父在，他才能被称为超高中级的魔法师啊！得奖！啊！空中漂浮，瞬间移动，切断人体。现在那个实际不对啊，实际不对，放不出来。好，那我们来问他一个问题吧。切断的身体要怎么拼起来？用细胞，用魔法把它，活性化。Jordan can fly。大概是这个样子啊。诶，怎么了？他的气氛改变了，看来他这个师父是很重要的人啊。好麻烦啦，我走了。亮亮得到了羁绊的碎片，目送他的背影之后，我也回到了房间。他最后的样子不太一样了。让我来好好调查一下，到底喜欢啥？黑白熊不见了！啊，黑白熊是不是死了？哇，死掉了！难道他注意到我们了吗？不管他有没有注意到，赶快来调查一下，他到底喜欢什么？烂太郎62公斤呢，哇，旧太郎90公斤了，胸围70cm， 喜欢猪脚，他竟然讨厌自动贩卖机耶，那不是跟你同类的东西吗？哎，为什么动不了啊？哎，又可以动了，奇怪，怎么动不了？哦，动了动了，39公斤。喜欢狭窄的地方啊，所以我要送他一些狭窄的东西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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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忍术，屁屁走路，回转，这里要回转哦，这里要甩尾，这里我的最佳记录是30秒。哦，这个直线我很会，哎，不是这里，下一个弯，下一个弯是重点了。OK， 抵达。哇，这就是你们的武器啊！这怎么打得赢他？哦，是，大家都做好心理准备了吧？这对武器是……哦，原来你是来挑武器的。哦，前面啊，那就快点开始吧。战斗，然后获胜的决心啊！一个。
唯独这次不能放弃啊。听到了这个声音，我们大家一起转头了，他不知道什么时候出现在了我们的视线当中。哦，啊，你也带了武器啊，哇，你的武器也太可爱了吧。俺もそろそろこの殺し合いゲームを終わらせたいと思ってた。哎，你的武器是高科技啊，跟我拉边。请问现在还可以换队伍吗？啊，動かないよ。こいつの餌食になりたくなかった。それって、もしかして爆弾？那都是蹦弹。爆弾加入。投降，投降，我加入你。小吉，我跟你一队。この爆弾で吹っ飛ばされたくなかった。人家的科技术是有点的，这个爆炸，这个动力铁锤的特殊装备，我们的是木棒、火把。嗯，要说些什么呢？用炸弹威胁我们。先从我的目的开始吧。自相残杀会进行到剩下最后两个人，上面没写最多可以杀多少人吧？谁？哎，我加入，我加入。まさか、忍者だ。マジかよ。他打算直接把我们杀光了。加一，加一。ちゃんと高速に乗っ取った上で。殺し合いを終わらせられるでしょ。哇，你这个想法真的牛逼啊！ほら、早い者勝ちだよ。哎，数到三。下げんな。僕。我就算被破坏，也不打算受到你的控制啊。あれ、なんなの？クソ野郎。那是当然的，我只想杀了你啊。いいかな。你应该懂了吧？只有我，只有我懂你的明白。哎呀，没想到事情跟我预料的完全一样呢。啊！我只是来看看大家的决心啦。如果大家真的下定决心了，我也要助你们一臂之力。哦，原来是来给我们发武器的。太好了，一人一把。やめろ。这至少也是美兔的遗物啊，这叫做一柱擎天铁锤。興奮するよね。啊。敲一下就可以一柱擎天，可以让电子机械停止运作。哦，那这个敲一下，哇，我觉得脖子可能机器脖子可能要不妙了。哎，你试试。嗯，待。也可以对付黑白熊哦，我刚好躲在冰箱里啦。やめて。ふざけやがって。かっこいいだよ。连这个都怀疑吗？敲一下鸡脖不就知道了吗？敲一下看看啊。有这么一个针对性的武器，他还能不死，这个是命大。谢谢 My Son God 跟小小班，来解释三个月。为什么他没有用那个武器，而是去动手杀人呢？那是你们害的。我有跟他说过哦，做好这个之后就一起对抗黑白熊。あのさ，快点做，快点做。でもさ，但是好期待哦，做好之后应该就能赢了吧？别说傻话了，你们自己去做。嗯，最后只会被你们背叛而已。呜呜呜呜呜呜。我只是帮你做而已哦，我没有要违抗他哦。哦，绝对不能死啊！一緒に行こうよ。啊，要是成功的话，要来救我哦。好可怜哦。他输给了背叛的恐惧，所以才参与了自相残杀。あのさ。毕竟你们展现出了要一起战斗的决心啊！
他们刚刚都怕这个举手会被打死啊。まさか。そうだ。ふざけんな。哦。啊，附带一提，不只有这个一柱擎天战锤，还有什么呢？啊，手上的也是。手上的叫做一柱擎天炸弹。好废啊，名字都没改。哦，远端操作雷达感应器通通都没办法用，有效时间2小时。看来这个可以解除感应器啊，难道他想压死活人吗？啊，只有三个。待ってください。怎么忍一忍，我们才不要用铁锤了。我想应该也可以突破那个地下道哦。你说的是真的吗？哦，不过有一点要注意，一柱擎天铁锤很容易就会没电了，敲一下就没电了，哈哈，充电要24小时啊！あのさ、え、ほら、啊，如果你想去别的地方，在你离开之前，我有一件事想问你，中庭的讯息是怎么回事呢？嗯，我不知道哦，我不知道。只会被怀疑是锁魔啊。啊，一定是黑白熊啊！一定是黑白熊搞的鬼。这时候突然一个黑影出现了。哦哦哦哦！哦哦哦哦哇，他被抓起来了！ダメだって言ったろ。こいつはモノクマの思うツボだってよ。他放开了手之后，小吉的身体就无力的瘫软在了地上。竟然对伙伴做这种事，你是不是疯了？啊？我一直把你们当成伙伴呢，所以我就先离开了。帮小吉 QQ。他把大家当成了伙伴，还给每个人送上了武器。想不到春菊竟然这样对他，只留下了一柱擎天铁锤。嗯，ね。いや。いいか。好，只要用这个铁锤，搞不好成功脱离那个地下道。要不要试试看呢？でもよ。走。我们去试试看吧。嗯，那。そうじゃな。受奖了，我们只能去看看。哦，あいつ，我一定要把它解决掉。わかった。そっか。我知道了，我也下定决心喽。哦，我们只能向前迈进。哦。一人一把，欸，很削，剩我的，我也得过去了。拿起了最后一把一柱擎天战锤，右边这个点餐率完全是零，欸，哎，哟西，我飞的好了，我已经懒得走路了，飞呀！脖子，你怎么一直跟着我啊？你是不是想吃一棒啊？摸一下你就挫赛咯。哦，那就开始吧。这里有这么多超高中级的人，终于可以达成跟赤松的约定了。你们还记得啊？赤松是谁啊？说啥？そうですね。そうだな。そっか。うむ。现在就是达成约定的时刻了。没错，我不能再放弃了。吃我一棒！我们一天只能来一次。这个是每日副本，开始脱逃。哦，
那效果挺牛逼的，怎么跳来的？来救夫，出口在哪？怎么跳啊？哦，按上可以跳。哦，可以把这个东西敲掉哎。啊！啊！哇，太抓塞！好家伙！可以啊，这个武器一箭扫荡。看我一箭扫荡的力量！呀！太黑黑的、啊。嘿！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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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大家冲啊！哇，轻松通关，轻松通关，完全没有难度的啦！看我跳斩！后面的是在装满啊，我都砍光了，你们还砍？哎，哦，打出口嘞 ，clear。我们穿过了漫长的隧道，本来以为这是一条漫长的隧道，但终点确实就在前方。终点是，哇，要输入密码。そうだな。看样子是啊，有没有看那个？哦，肯定就是外面的世界了。呀！ダメ。つまり。也对，还不知道外面怎么样呢。总之我们先打开看看吧，稍微调查看看呗。这个巨大的圆门，操作面板，输入密码，嘿，不需要两东西啦，嘿，我敲，哦，这么一来我们就可以回到原本的生活了。行くぞ！行くぞ！哦，去哪去？得了，哦，敲下去了。门锁已解除。哦，按照你们怎么打开那个门啊？没有电的话怎么？打开这个门啊，我们打开了我们的未来之门。门已开启，看到了不得了的东西啊！这是什么？哎，没法呼吸了，好痛苦，不能呼吸了，门已上锁，我听到了那个声音，怎么回事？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恭喜，这样一来就结束了。精彩的还在后头呢。我甩了甩昏昏沉沉的头，勉强站了起来。那扇门的后面到底是什么情况？外面世界的真相就是这个样子。那我就告诉你们吧，接下来我只会说真话了哦。OK。
OK， 一开始呢就是有陨石掉下来了。地球に降り注ぐ無数の隕石群。无数的陨石掉了下来。もはやその衝突を避けることはできず、地球の滅亡は避けられないと知った各国政府は。各国的政府。待ってください。啊，地球灭亡了。哎，闭嘴啊！你不点点，我就不跟你说了。你是西伯，我们还是先听他说吧。地球の滅亡は避けられないと知った各国政府ある計画。啊，决定了推行那个计划。それが割肥计划。哦，搭上太空船啊！哦，寻找全新的行星。ゴフェル計画あくまで。そして。割肥计划参加的是16个啊，16个日本的高中生，这是一定的，一定要日本制的，那个品质才好。是来当亚当跟夏娃的。ADSL 4606，感谢订阅。家族や友人や知っている人がすべて死ぬのは。于是这16个人决定逃避那个计划，消除了自己的记忆啊！哦，我们真的是在宇宙啊！知道了割肥计划之后，他们企图阻止那个计划，啊，就变成巨人了！为了对抗这个情况，啊，就说，哎，这16个傻逼都死了。それが俺らが思い出した葬式の記憶ってわけだね。そうやって超高校級が最后成功保住了躲起来的16个人啊，终于开始执行了。そして16人を乗せたゴフェル号の打ち上げは成功し、16人の超高校級は。我们就这样飞向了宇宙。所以刚刚看到的是宇宙吗？那我们怎么没被吸出去啊？哦，这么牛逼啊！那公司会？哎，还没说完呢，故事还没有完结，我的腐烂还没结束呢。为什么会发生自相残杀呢？其实他们遗漏了一件很重要的事啊！啊，原来是16个人当中混进了不得了的家伙啊！混在最后16个人内的他，安插了高性能的机器人。哦，啊，原来我们是要冷冻状态的。但是黑白熊擅自把他给开回来了。わかったでしょ？待て。哦，原来我们是回到了地球上啊！哇，过了几百年呢！几百年経過した後の地球、隕石群によってすっかり滅んで、酸素もなくなって、生物もいなくなった地球、君らが知る街も、君らが知る人、それが、这就是外面世界的真相啊！哦，原来我们也就在外面飞了几百年啊！啊，只剩下我们这最后16个人类了。啊，真气馁啊！哦，气。というわけで，嗯，啊，顺便跟你们说，哎，那个人就是我嘞。とにかく。是我，哎，谢谢大家，是我演了5集。そんな。あのさ。もっと楽しもうよ。嘘じゃ。嘘じゃ。你嘻嘻。你嘻嘻。那你看我们的铁证，他拿出了一个遥控器，下个瞬间，哇！机器人。エグイサルはモノクマスにしか操れないはずです。そう、首謀者の俺は別なんだよ。この学園のすべては俺の意のままだからね。ミシシ。
你试试，只要用这个遥控器，跟鲁鲁修的遥控器一样哎、欸，但是你的按键比较多，人家一颗就可以，就可以摧毁世界了。だったら、まさか。想不到你真的就是锁魔、啊，都给了这么明显的提示了。亏我还一直期待你们会在哪个阶段发现呢。なんなの？まあね。反正是提示也没有用了。你试试。这应该不是谁都想得到，这想到的人可多啦。我怒了。别以为你能赢啊！我们一柱擎天啊！我在哪？哇！真不愧是尴尬的，这就尴尬了。接着大家、也开始要没电了、不过没电的时间比我算的还要晚，害我尿都滴两滴出来了。抱歉哦，我们脑袋不一样。でしょ？でしょ？叫他揍你啦！叫他揍你啦！揍你啦！我连忙的阻止他，但我没有赶上。啊哈！铁金刚在我们面前把他痛揍了一顿啊！其实也没啥事，他只是被痛揍了一顿。想看这个他被痛揍之后是长什么样子哦？让我厕所一下，马上回来，我们就可以看到他到底怎么样被痛揍了一顿。回来喽！不想我的加一，他被痛揍了一顿，哇！真的是被痛揍了一顿啊！大丈夫だよ。没事没事，没死。你试试，你试试。毕竟不知道外面的星球有什么危险嘛。それがお前らにとっての脅威になるな。哦，惨了，他的赫兹要爆发了！还我，还我西门！我不会放手的，我就这样紧紧的抱住了他。拜托你了，春姬版。塞哈拉酱，你的决定很聪明啊，真不愧是侦探啊。不过你的才能已经没有用了。没有侦探的迷咯。但是我已经玩腻了。看一下你们绝望的表情，之后你们爽就好。你们也可以永远待在这里啊。この学園を覆っている鬼のおかげで、永遠都很充足。你试试。でも知ってる。
あの檻の向こうに見えるこの船の機能だったんだよね。啊，其实是这艘船的功能之一啊。哇，这艘船是无限动能的，这么强啊！というわけで、クソ野郎。哦，我要让他冷静一下，再痛揍他一顿。意味とか目的まだ彼一人だ。ほら。というわけで。啊，就是这样了，可以把机库的遥控钥匙还给我了吗？ほら。やめて。サイハラちゃん。そうやろう。哇，命运二选一，我就地上能力强。この学園は俺のものなんだよ。ここでは俺が王様なんだ。首謀者である俺こそが。啊，这就是他的国王游戏。学園の絶対的な王様なんだよ。そう。この世界は大馬小吉のものなんだよ。对不起了，春姬。你嘻嘻。你嘻嘻。那这张好奇怪哦，黑白熊怎么就不见了？揭开了所有的谜团之后，他就离开了这里，留下了绝望啊！孟子，孟子，你还好吗？是不是没有活下去的意义了？哎，春姬，你有在生气吗？应该没有吧。我没有那种力量啊，应该没有很生气吧？啊，白木，白木同学，你还好吗？点 S624621感谢订阅。他好像正在发呆呢。基博，つまり残念ですが，我们是仅存了16个人。哎，不不不不不，我们是15个人加一台。短路了，这就是结局，到此为止了。这就是结局啊！这样就结束了吧？我们应该在更早的时候死掉才对。他们竟然没有要延续人类的意思吗？你们没有要把人类希望的种子散播到世界各地吗？黑白熊，黑白熊还活着，似乎是借着分类人类声带震动的波形、喉部共鸣的声响以及音量大小啊，来呈现出人声的特征哦。这个世界是我爸的居居的聊天室的，再次订阅我以后就不开台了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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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的开台时间好像快到嘞，好像剩没几分钟了哦。要是有更多的订阅，刨冰的糖浆有草莓、哈密瓜、柠檬，哎，对。其实糖浆的味道都是一样的。啊不不不！这个世界果然不能没有谎言了。谢谢 SMG1212，感谢你的奉献，感谢九个月帮我们加了一分钟。哎，黑白熊又不见了。黑白熊不在，是因为广播已经没有意义了吗？从昨天就不在了，活着没有意义啊，只能无所谓的消耗时间了，无聊的终章。黑白熊是不是被人家干掉了？该不会是被小吉干掉了？然后小吉再装吧。咚咚咚，哦，我又躺下来了，还是没人。他的寿司
已经放了三天了。尴尬，还好吗？尴尬他，不行，我无法思考了。如果你们几个正在找寻活着的意义，那你们完全找错方向了啊！活着需要的是目标，而不是意义啦！啊，活着有目标都能有动力哦！哦，今后也请多多指教。空的，又过了一天了。糊糊的，眼睛不好了。早上了吗？我这样躺了多久了？叮咚。我跳起来了。会是谁？该不会是春姬？谢谢御神狂山，谢谢你，谢谢你的订阅，帮大家又加了一分钟的实况时间。好，我们实况又可以多开一分钟了。好几年没有用自己的双脚站立的我，走向了房门，缓缓打开门后，是春姬。你的表情真惨啊！先冲个澡啊，走，冲澡。谢谢冰月月，冰月月哦，谢谢，加一分钟。大家都在等你呢。大家都在餐厅吗？我先洗个澡啊，很久没洗了。我连忙冲了热水澡，走出了房间。啊，我用飞的，宇宙船里用飞的也是很正常的吧？原来这里还是地球啊！飞啊！哦，除了尴尬以及小吉之外，所有人都聚集在了这里，但还是老样子，大家毫无生气啊。脸色真的这么糟吗？我想用不会受苦的方式死掉了。但在寻死之前，大家请看回忆灯。哇塞，回忆灯都被你找到了。放在了桌子上啊。是要我们用这个回忆灯吗？既然这样，我可以帮忙，但是要先确认过这个回忆灯才行。死掉就没有办法后悔了。尽量尝试看看吧。也不会更糟了。我知道了。来，大家照一下。按下开关，就在那个瞬间没亮，它其实没亮，整个世界激烈的，非常激烈的，咦哈！没错，我想起来了。哇，我又想起来了，谢谢弟弟叉789654，感谢订阅。BGM 来了，经费来了，一开始是从那所学院开始的。各位观众，你前面都可以不看，但是回忆灯看起来是最重要的。BGM 都上线了。啊，有个前所未有的大事件改变了整个世界啊！人类史上最大最糟的绝望事件，一切都连起来了，最后半个世界都沦陷了，是由一个女高中生所引发的。江之岛顿止。第78届学生的自相残杀也是其中之一啊！哇，大哥还在啊！其他的我都忘了是谁了。
世界也慢慢的走向了复兴。但是绝望的残胆哦，人在世界各地散布着绝望哦，还有未来机构在跟他们打架。哇，大哥你怎么突然老了这么多，胡子都长出来了。最后迎向了终点。我们的真相的开端。某一天啊，新的 BGM 代表刚刚都是以前的故事，这里是新的，那些陨石带来的未知的病毒啊。单单啪啪。但是就在这个时候啊，我们的学校飞起来了，提出了割肥计划。只有天才呢战胜天灾啊。这就是唯一的希望了。原来是我们陈哥啊，原来是陈哥提出来的。挑选了我们这16个人，没错，我们不是念不同的高中，所有人都就读着重建的希望峰学院。啊，新的希望峰学院和以前的一样，募集着有超高中级的才能。我们大家都是那里的学生啊。在这么多学生中，我们被挑上来的计划是因为给五指葡萄，感谢11个月，15+1啊，对对，再次澄清15+1，原来是因为只剩下了我们啊。未知的病毒在全世界快速的扩散，全世界面临着灭亡的危机。哦，这么恐怖啊！我们恰巧具有免疫的体质啊！哦，难怪我们这几个头好重重啊！终于想起来了。一切都是有关联的。そうだ。啊，想起来了吗？我们要带着希望。そうだよね。嗯。我们是希望的象征。あいつ。絶望の残党だったんだよ。他就是绝望的残党啊。つまり誰よりも超高校級の絶望に近い人間だったんだ。你怎么那么会挑啊？你再怎么挑也不可能挑一个这么放心来啊！陈哥是智能突然不行了，是不是？你怎么可能突然挑一个这么出来啊？陈哥，你倒是说说看啊。这一切都跟自相残杀很像呢。陈哥到底搞啥呢？还不如给大哥当这个会长。不过等一下，为什么小吉会这个半途而废呢？没什么，只是有种不放心的感觉。我们已经没有希望了。没关系，只要我们成为人类的希望，成为光吧。啊，干嘛要成为希望啊？牛逼啊，吉博！我内心的声音
跟我说什么时候都不能放弃希望。他两个小时前怎么没跟你说？任せてください。いいですか？这就是所谓的希望吧？啊，那就是希望啊。我们是这个新希望峰学员的学生吗？真的不能放弃啊！大家，也对，试试看吧！大家一起站起来！于是我们再次振作了起来，希望的力量让我们重新振作了起来。啊！全身都充满了干劲。看样子他预料错了呢，毕竟能给我们回忆灯的除了他也没有别人了。谢可爱养羊，感谢两个月，谢谢你成为了分子啊，成为了分母，又帮我们多一分钟的实况时间，还有暗黑破灭水煮蛋，感谢订阅。如果跟那个尴尬在一起，就算人类只剩下我们，感觉也能找到新的希望啊。问题是他们在哪里呢？啊，他们两个。哦，我昨天碰巧看到小吉从里面走出来了。你是在担心他是吧？啊，看样子是被说中了。恭喜夫人。才不是担心他呢。啊，问题就是该怎么进去了吧？光是靠近铁卷门，警报就会响啊！啊，就拿那个锤子再敲一下。大丈夫，我有想法了，你给我敲一下吗？请告诉我们你的想法。啊，对，大铁锤，我空隆。你也跳上去敲他一下，啊，不然丢过去啊。哦，那就用这个。哇塞，你也有一颗啊！一柱擎天炸弹，只有三个哦。看来是被偷出来了。嘿嘿，我从他的怀里拿出来的，趁那个时候。你也是魔术大师啊！哇！眼神很温柔。各种通讯都无法使用的话，铁金刚应该也会坏掉。你们就趁机把铁金刚给宰了吧！咔咔咔咔！你这个是美度上升的耶。糟糕了，我都忘记充电了。好的也是，看来只能等到明天早上了。换电池吧，我知道了，就这么办吧。我的才能就是为此而存在的。千万不可以哦。如果有人陷入了险境，到时我会把它处理掉的。人类已经没有希望了，剩下洗衣板，母乳量应该不够帮 DQ。不知名人士，感谢两块。你是不是瞧不起他们呢？小心哦，我不知道我那个 MOD 在不在哦，我怕他直接一刀把你砍死啊。不过没想到会发展成这个样子呢，我想都没有想过大家可以再重新振作起来啊。这都多亏了春姬啊，这样一来能不能说也是多亏了尴尬呢？你一直盯着我干啥？
没事。ねえ。一起加油哦。好，一起加油。之后还要三个人一起锻炼。我们就这样暂时解散了。谢谢瓦卡达1001跟小屁孩，感谢订阅，谢谢你们两个哦，又多了两分钟的实况时间喽，得先充电才对啊，这很扯，平常都不充电，这种东西就跟手机一样重要，一定要赶紧充电啊，你的才能已经没有用喽，这充电真的是这样充电啊，这么简单啊。好担心他的病情啊，会不会过去就只剩下被压到剩粉啊？哎，吉伯你在这啊？才是王道波浪图。对，周纳法，感谢两块。这样子我们都会很开心的。谢利用0204，还有正数，感谢你们两个订阅哦，漂亮，订阅冲起来，我们今天冲2500，大家讲好唔好？好，好啦，那我们去找，去找一下孟子好了。孟子聊个天，孟子写宵夜，感谢订阅，干劲十足啊！你要讲，这是太奇怪了，难道想要抛弃魔法这个主题吗？孟子聊完天了，写桑德赖，感谢订阅哦，冲啊冲啊，冲啊！我的订阅。难道是坐立不安才离开了房间吗？差不多，这都多亏了春姬呢。我想这一定是变成了尴尬的形状啊！问我为什么，看就知道了啊。他应该是很在意尴尬同学吧？也对呢。难道你大受打击了？该不会是反过来的？谢 Plonking 49，还有 Alan 4023，谢谢。开玩笑，开玩笑。我们是不是在希望峰学院也度过了多彩多姿的学校生活呢？我会抬头挺胸的。好，这就是义气。忍术屁屁走路，还是小心前进比较好。好，先小心前进。哎呀！啊，保存一下。哦，他们在那里耶，黑白熊哎，黑白熊，感觉很久没看到他了，这样子是在保护自己吗？为什么还要保护黑白熊呢？更重要的是，现在很松懈，快点通过吧！忍术屁屁走路，好，到了。警报装置正在运作，电子防护罩也在运作，看来无法靠近了。没看到剩下的那一台啊。印象中有个厕所，那里有个窗户吧？哎，来，毕竟身为侦探，会一点这个钻窗户也是很正常的吧？这里能不能看到里面呢？突然出现了人影，尴尬。刚刚你怎么在这？桃太，バカ、オムエ。いや、
还被关在了厕所里。这个胡子不见了，是我错觉吗？あいつはエグい猿と一緒だからな。スーコ、何しに行って？助けに行って。今は下見に来たけど。結婚は来探勘的。哦，难怪春姬一直来这里啊！原来是有这么一个窗户啊！尴尬，刚刚很尴尬的这个原因就是，来是你。みんなで助けに来るからさ。みんなで。実は。多亏了春姬啊。きっと。他一定是因为相信你啊！啊，当たり前だろ。俺は宇宙にとどろく桃田海人だぜ。地球が滅びようが、人類がいなくなろうが、諦めてたまるかってんだ。啊，绝对不能放弃！物語の主人公。啊，心配さ。啊，放弃了希望，这还怎么演呢？主人公の俺が何もしねえわけにはいかねえからな。没错，就是想听这句话。千万不要逞强哦。ハンマーで叩くには近づくだけで危険だぞ。うん。ところでさ、你的身体还好吗？それより、そろそろ聊天就到这里吧。我差不多要去洗澡了。それとさ、モモタ君。え、就交给你了。特に春巻きは、すぐに春姬也交给你了。あるからよ。てめえは大した探偵だけどよ。如果是你的话，就可以挖掘出真相背后的事情了。到时候要仰赖伙伴呢、啊。懂了吧，中一。谢谢你，尴尬，终于又肯叫我的名字了。我回到了自己的房间，用了屁屁走路。到处乱逛也不是办法，乖乖待在房间吧。我决定在房间整理情绪。就在我东想西想的时候，叮咚，哎，没有哎。溜溜溜。等天一亮，我们就要开始了。我怀着这份决心，又度过了一个晚上。请你冷静的听我说，同时也不要惊慌。一旦你看了黑白熊剧场，一切就太迟了。如果没有了这样的年轻人，恐怕对我而言是最绝望的事情吧。由于太想看见大家绝望的脸，回过神来就下手了呢。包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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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包，地址。我跳起来了，我拿起了充好电的一柱擎天，走吧，带上我充好电的一柱擎天，大战锤登场。嘟噜噜噜噜噜。好、啊，老师的 BGM 下得好啊，老师。这时我发现了一件事，我们有一个人没有大铁锤，春姬，你的一柱擎天铁锤呢？他想用一些菜刀还比较好。我昨天去勘察过了。然后我发现他好像被关在了厕所。昨天虽然不知道是怎么样，但是黑白熊在机库附近有四个铁金刚在保护他。小心别被他们发现喽！哎，原来你也跑去偷偷弹一弹了。昨天我到机库外面尝试呼唤小吉，结果。还一点反应都没有，可是他看到了很多东西。该不会小吉死了吧？哦，他看到了一台绿色的。我一直躲在暗处，一边观察他。
发现警报和电子防护罩都没有对铁金刚开反应。看来里面有两架金刚了，一组擎天炸弹只有一个，错过就没机会了。哇，小吉该不会真死了吧？叫他都没反应，也没出来吃饭。那里还没厕所。好，走，进去里面看看。基博如果自己拿着铁锤的时候甩到自己，那就有点尴尬了，应该不会发生这么尴尬的事情吧。铁令14588，感谢订阅，大家好像都去机库了，没有声音嘞，哎，不动了，好嘞。黑白熊不在了，而且铁金刚感觉完全没有在动了啊，变成三台了。如果五台全部集合，就没有办法执行计划了。检查一下吗？等一下再说，好吧，等一下再说吧。感觉真的是出事啊。耶，熊爸爸，感谢六个月哦。那么我们就开始吧。你以为你在跟谁说话？用法跟手榴弹一样，按下开关，过阵子就会爆炸。不会失败的。游戏。如果他搭上了铁金刚，就用铁锤阻止他。哇，竟然能打哎、欸！这个还有武打系的。そうだね。那么。就开始吧。然后，哔！哇，这个杀伤力可以，这威力可以。我知道了，就交给我吧。嘿，好。嘿呀，哎，怎么他已经变这样了？嗯，到处都是刮痕呢。你快点呐、啊！对不起，我知道了。现在不是停下来的时候。嘿你呀！皆さん，冲啊！把手把它打开。啊！拉起来是不是？拿着一柱擎天铁锤，为了终结这一切啊！让我喝个水，我们来看看里面到底出了什么事。小吉不会真的死了吧？孟子那什么表情啊？哇！哇塞，扁扁的啦！变成肉酱了。嗯。死的是尴尬还是小吉啊？这个。绝望还没结束呢。第五章，没有爱也没有青春的旅程。哇，变成了肉酱了。动摇与错乱让人无法保持冷静，这件事就是如此的出乎意料，也是如此的绝望啊。有血迹耶，拉脱血是怎么回事啊？
小吉，不尴尬，两个其中之一，但是有衣服在啊，不好说啊，这个也有可能换了衣服。他该以为这次不跟你说死者是谁吧？黑白熊档案来了。看来王马还活着是吧？这真的是尴尬吗？谢谢我最喜欢我的妹妹酱，感谢订阅。我准备冲向那具尸体的时候，冷静点，他伸手制止了我。我看过了无数数不清的人死去啊，已经不会大惊小怪了。小吉在哪里呢？我们先分头找找吧。你只是死的是小吉吗？无理的哟，受了伤，身体状况又不好的尴尬，到底要怎么杀死他呢？我只是提出了可能性啊，而且就算死的是小吉，凶手也不一定是尴尬吧？啊，终于可以发挥我侦探的威力了。大家说的我懂，正常来讲死的应该是尴尬，可是我怎样都不相信。这张怎么可能这么简单？那我就不能发挥了。那就调查看看吧。一切等到之后再说吧。如果是你的话，可以挖掘出真相背后的事情啊。我是来挖掘真相背后的事情。毕竟都决定要活下去了。应该不可能吧？对，盾子是很重视自相残杀的规则的。为什么大家那么轻易的接受了尴尬死掉的事情呢？好，先来看黑白熊档案。死者不明啊，太北蓝了，死的到底是哪个啊？只有这样吗？还太早了哦。确实都指出可能小吉还活着，大家帮小吉 QQ 啊！他一定会想办法的。现在你只是失去了冷静一样啊。光明相信的念头没有办法对抗绝望，逮鸡婆叫你干单啦、啊！逮鸡婆叫你干单、啊。我有点不太舒服啊。看来是一柱擎天害你的。总之我走了、啊，走出外面了。看来这一张没有队友了，算了，我也觉得不需要队友啊。再说最重要的尸体是那个状况，根本也不用保存现场了呢。说完，孟子匆匆地从我们身边离开了。孟子该不会在怀疑吧？怀疑大家啊？啊，也是，也有可能是这么想的。说不定他就是为了破坏我们的团结啊。是为了让我们变得四分五裂呢，这样就真的如他所愿了。阿特勒丘，感谢订阅，而且再怎么说资讯也太少了。对啊，资讯怎么可能那么少啊？那么开始搜查吧，先从这个现场开始呗。哇，这
着音乐，走，我们去厕所看看。这里是厕所吧？啊，说到厕所，我在这里拉过屎。又没肯定说他死掉了。来帮小吉 QQ， 小吉真的死掉了啦。剑掉在了厕所的地上，而且每一只的尖端都沾到了血。这些剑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这里还有血迹，且坐在淡水河畔。感谢订阅。这些血迹代表着什么呢？而且刚刚的外套上有被剑射穿的那个痕迹呢？十字弓，而且这个，这不就是那个十字弓吗？米罗留卡泽，感谢订阅。为什么会在这里呢？哇，盐蛋也太多了吧！我的天哪，盐蛋比人还多。看不太清楚了，不过上面写着毒啊。不知道是从哪里来的，但肯定跟事件有关吧。空空的小瓶子。啊、这里还有黑色的袋子啊！这个黑色的袋子，哎，看来是有人把黑色的袋子给弄进来了。他原本应该没有袋子吧？哎，竟然有黑色的袋子，还有该调查的东西哦。什么东西啊？瓶子，瓶子。血迹，哦，窗户通，谢谢 ZXC09883208888， 感谢11个月。那时候的窗户吧，这是很小的窗户，而且完全无法打开，人是没有办法过去的，但东西可以过来啊。得到了窗户，啊，厕所调查多了一个。十字弓为什么会在这里呢？三支染血的剑，为什么三支都有血呢？还有很多不明白的地方啊。好 ，BGM 响起来。地上的血迹，哎，为什么是这个样子的？长长的。这个血迹有一道，好像是拖过了某种东西的血迹呢。对啊，竟然，血迹竟然一路到了厕所里。看一下加压机，加压机降了下来，附近都是血。这台加压机是用那边的按钮控制的，但是不太想这么做呢。怎么不太想这么做？按一下就能知道到底死了是谁了。呀，这硬着头皮确认了，斯巴拉西亚。哎，没有启动哎。啊，电线被切断了。原来是这样啊，原来是因为没有电啊。也就是说是凶手弄的吗？这样就没有办法升起加压机确认被害人了，虽然有种松一口气的感觉，但不是说这个的，不是说这个的时候了。哦，此加压机有红外线感应器，虽然之前没有停住就是了。自动停止吗？好，记录下来了。感觉这一张好像有解谜的成分在了。看下两台铁金刚。原来里面长这样啊，应该可以塞下一个人吧。哎呀，窗口有电子锁，只有黑白熊才能开哦。那也只说本来的计划啦，电子锁也失效啦。没有，也没有人问过我。哦，只有黑白熊才能解除啊。
只要能打开那个电子锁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啊。等一下，清洗用的机器，这里有什么吗？没有使用过的痕迹呢，真的只是个装饰哎。那主宰用的机器呢？好像是上色用的机器啊。没错，买辆梦子。怎么了？因为你现在不相信，尴尬的死啊！没那个意思。他的态度真的变得那么疑心疑鬼了吗？还是他有什么原因呢？哎呦，有鬼哦！也神灵，感谢订阅。不过现在没有必要修复吧。好，最后调查一下白木。感觉派不上用场啊！如果只有这点资讯，根本不需要特地发给我们啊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虽然说是吉祥物，但我的戏份其实比白木还少吧。啊，要走了。电子锁，有炸弹的只剩小吉了、欸。难道是春鸡？还有应该调查的东西。露出的西服，毫无疑问就是那个，还没办法肯定的，只有左手的袖子，他的身体完全没有在外面。破了一个小小的洞。好，姑且都调查完了吧。没有东西啦、啊，这里还有红色的铁金刚，看一下。谢谢秦石，感谢订阅。所以他是尸体吗？不，不过如果小吉还活着，会启动的哦。那也要小吉还活着就是了。我们主角已经看透了一切，看来小吉真的死了。还有很多的谜团呢。好，我们从这里，从这里，怎么宕机啦？我的天哪！转个画面宕机啦！哎呀，我的多爷啊！咋回事嘞？我的天哪！我上次存档在哪里啊？算了，今天下午就先到这里啊！晚上我们高潮在线推理，直接把这一档叉解决掉啊！今天下午已经玩到有死人了，原本预计玩到死人就结束了。我等等再把那个记录给用回来啊！感谢各位啊！我们吃个饭之后再回来吧。大概8点左右开台啊，各位观众，8点我们准时见。晚上高潮在线推理第5章审判，一次解决，一次通关。再见了，各位观众。电脑，一步擎天啊！可恶。